首先第一步呢，我们还是来改刀，将紫甘蓝呢切成细丝，先除去外根，然后从中间一分为二。然后去除内心的这个梗，这梗不能吃。然后再从中间一分为二。然后再斜刀切成细丝。我们在切至这个时候呢，尽量把它切细一点。好，切完之后呢，我们来用料去腌制。先加入精盐，加入精盐呢，不仅是增加底味儿，而且呢，能将这个紫甘蓝中的水分呢，把它给杀出来。再加入白糖，然后加白醋，一定要加白醋啊，用香醋和陈醋是不行的。最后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之后呢，我们放一旁腌制10分钟啊，将里面的水分我把它腌出来，这样呢，我们吃起来会更加的脆。在紫甘蓝腌制的同时呢，我们准备一个凉拌油啊，我们先将加入一点芝麻、干辣椒、蒜泥，先不要急忙把它搅拌啊，把它单独放，就是这样单独放。下一步呢，我们点火起锅，锅中加入1勺食用油，我们先开大火呢，将这个热油烧热。这个油温呢一定要烧热啊，至少要7、8成热的油温。好，这锅中的热油呢，它冒烟了啊，有着青烟冒出的时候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将热油，这个热油呢不要浇在热油呢不要浇在这个辣椒和芝麻上，我们把它泼在大蒜上面。啊，这顺便呢会把这个芝麻和这个辣椒炸香。然后把它搅拌开，啊，掀起，继续加入热油，这样炸出来的辣椒就不会，这样炸出来那个辣椒和这个白芝麻呢就不会糊掉了，而且呢特别的香。下一步呢，我们来将紫甘蓝中的水分呢，把它全部挤出来。一定要用力的，尽量的一定要用力，尽量将那水分呢全部挤干。好，挤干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再次将紫甘蓝加入盆中，浇入我们刚才炝制的凉拌油，
再一次将其抓拌均匀，即可食用。这道菜的特点呢是酸辣爽口，而且呢紫甘蓝吃起来特别的脆。好，接下来呢我们来装盘。我们需要用到专业的工具，圆柱体的模具。这如果没有的话呢，可以用那个纯净水的瓶子也可以用。这是切好的细葱丝、小萝卜花，还有玉米粒。好，我们首先呢将一个模具放入手中，将紫甘蓝装入模具中。然后用力按压，最后呢将它装入盘中。好，我们再装一个小的，这样呢比较有立体感。把小的呢也扣入上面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点缀，将顶部呢放上小葱丝，叫上生活有乐趣，必须涂上点点绿。再将旁边放入小萝卜花，中间撒上玉米粒。这样一款非常有格调的生香紫甘蓝就制作完成。此菜的特点呢是非常的爽口开胃，味型呢是酸辣偏甜。